中暑了，头昏眼花，直冒汗，想呕，浑身无力。又接了个低价单，避免饿肚子，出发前准备一下口粮。上次30块一碗的面条吃得我心痛啊！买2包水饺，再搞点鸡蛋，这样的话我的生活开支可以减半。33块5。不敢再为梦想做一次选择。不了，在家里休息了1个星期，又出发了，兄弟们。每次出门都大包小包的，这个是吃的，这个是用的。衣服，换洗的衣服，这次出去后天就要回来，所以吃的东西准备不多。买了2包水饺，10几个鸡蛋，应该够今天晚上和明天吃了。如果明天不够的话，就去当地补一点就可以了。今天这一票是到潮州绕平的，全程400多公里，装的是一些装水果用的胶筐。现在出发去装货。幸福生活，谁不是为了明天能更加洒脱？谁不是为了自己更舒适的？这个冰箱要用起来了，把里面的水拿出来吧，我又不喜欢喝冰的。把水饺放进去，鸡蛋呢又不能动，就放在外面吧，尽快把它吃掉。全程13公里，大约需要22分钟。如今的我们也经历了很多，不敢再为梦想做一次选择。窗外繁华的大街，来往的车，那是我们曾经向往的生活。你到这边华南市场这边要多久啊？我到了，我就在这里等你了。 A 区7路1号。定位不准确，发货人就报了一个地址给我，问了一下别人，大概知道哪个方位。由于路比较窄，每一个商铺门口都有这个太阳棚，就在这里右转的时候不小心把棚布给刮烂了。不知道是我的车太高了，还是他这个棚太矮了。当时以为没事，打了几把方向转过去了，打开车门才发现烂掉一个大洞，必须得补不补的话，在高速上这个口子会越来越大，会把整个棚布都撕裂。先用毛巾沾水把棚布擦干净。 等水干了以后，胶水才沾得上。在里面补的话不好操作，只能爬到棚底上面去补了。真没想到今天这个小小的意外，就差一点点，兄弟们再也见不到我发视频了。补棚布的时间可能15分钟左右，我慢慢的感觉到身体虚脱无力，马上下来喝点水。现在感觉到越来越严重了，中暑了，头昏眼花，直冒汗，想呕，浑身无力。 我录下这一段视频是过了20分钟左右，体力恢复了一些，但还是明显感觉说话的力气都没有。当时就是浑身无力、虚脱、头昏眼花、想呕，感觉要晕过去了，但头脑还是清醒的，也感觉到体力在慢慢恢复，但还能正常的坐在那里。旁边的人也没发现我中暑，还好我下来的早，可能太习惯了。半个小时以后，体力恢复正常。 感觉生命是那么的脆弱，无法预知的东西太多了，谁也不知道下一秒会发生什么。突然觉得理所当然的呼吸、阳光、亲友的陪伴，都成了值得珍视的馈赠。一顿热饭的香气，一次和家人的闲聊，都能让人感受到生命流动的暖意。做自己想做的事，成了更值得追逐的东西。生命最本真的模样，它或许脆弱，却也坚韧。 或许短暂，却因用心感受而厚重。货已经装上车了，此时我想回家。回家了，货已经装好了，回家休息一下再出发。中暑了，躺在车底上面补棚布，身体受不了，也许是平时缺少锻炼吧。走吧，走吧，回家。我真怕自己哪天倒下，谁撑这个家？ 我真怕自己老了病了，没人会牵挂。我真怕自己拼命赚钱，养不起全家。我真怕自己倾尽所有，没人在乎啊。